要点东西被你们这顿蛐蛐，咋了？我凭自己本事要来的，还不能嘚瑟一下吗？再说了，我又不是没给他买，今天刚好到了2条高端定制款，戴上给他们开开眼。你不是喜欢蝴蝶吗？爸特意给你定制了这款镶了钻的金蝴蝶，你瞅瞅多闪！你别说，戴上个小气质一下就上来了，太适合你了，真的。这第2条就更厉害了，项链本身是由纯金打造，但是下面这个吊坠是用一块上好的玉石雕刻了一位法国的女王，这女王好像是叫某南丽啊，不对，反正是位女王。这项链可花了大价钱了，你瞅着女王雕的就这个造型也挺好看的，是吧？